我今天来只希望能通过这个栏目，能让我的两位婆婆不再争吵了，能让我和我的老公能有一个幸福的生活。嗯，希望婆婆不要再争吵。对，你平常跟这两个婆婆相处都什么感觉？你能给大家说说吗？跟一个婆婆就已经很难了，更何况我是面对两位婆婆呢。嗯，那你平常都怎么分别称呼这两个婆婆呢？我称呼我的北京的这个妈妈就是叫妈，然后称呼这个也叫妈。你们单独在家的时候就说妈？对，跟这个妈妈单独在家也叫妈。管她叫妈呀，管我叫啥？不叫妈叫啥？你说叫啥？瞅你那出吧，你不管我叫妈叫啥，你给她起个名。他们就是这样，叫啥是因为一个称呼都会吵个不停。嗯，就是这样。我觉得我拥有两个婆婆我应该会感到很幸福，但是现在来讲，我看两个婆婆给我带来的不是幸福，而是压力。如果再这样下去，我真的不能够跟赵勇继续生活下去。你跟丈夫结婚之后有没有小孩？有。那你们的孩子平常是交给哪个婆婆带呢？我们的孩子是请保姆来带。请保姆带？对。有两个妈还是要请保姆带？对。我给带孩子他净事儿。哎，我给孩子买奶粉了，这家那边就吵着，这都垃圾食品，嘎给我扔到垃圾箱里头了。你说哪有这样的？那奶粉呢？还有什么垃圾奶粉呢？那我们孩子、什么垃圾食品吗？我们都是不知道啊，孙子啊，是不是？我们都是有计划的，对不对？全买进口的，外头那玩意儿就好啊。那当然，我们怎么我买那玩意儿的？你买的东西就给垃圾箱咋的？我就是这家伙，什么玩意儿都不要啊！对，我抱就是这样，就是这样，不求那啥，咋的？事儿可多了呢。我就觉得现在我夹在中间真的很为难。我婆婆孙子有什么错啊？我听说平常这种激烈的争吵是几乎每天都会有。对，而且我还听说你们还报过警。对，就在有一天孩子也没有去幼儿园，在家待着，然后我这个北京的妈妈就出去推着小车，推着孩子在院子里面在那儿遛弯。我们家毕竟住的是一楼嘛，就趁我这个北京的妈妈进屋说的天凉了，给孩子拿一件衣服吧，就这么一会儿的空屋，让我这个辽宁的妈妈就把孩子给抱跑了。我们都以为丢了呢。那都不能把孩子抱屋去，那万一要别人给孩子抱了。然后抱跑了之后呢，完了我们当时啊就特别害怕，说孩子呢，然后当时我们就报警了。拐卖儿童的人坐着呢，警察来了，就是通过探头才知道，我就是吓唬吓唬，让这个辽宁的婆婆给抱走了。要人拐卖走了呢？我抱走了那是，那要叫别人抱走了，没准让人拐卖呀，你的责任就大了。我好好好，其实我突然发现这个儿媳妇自从上场以来，本来这个场上很严肃的气氛一下子变得有点好笑啊。这个两个妈妈能够当这个儿媳妇这个透明人一样继续的争吵，儿媳妇呢也挺棒的，两个妈妈在争吵的时候她完全当听不见，然后继续说自己的诉求。所以我就在想，可能真的是生活中你已经司空见惯这样的景象了哈。对，太多了。那当平时这些矛盾在发生是生活中你已经司空见惯这样的景象了哈。对，太多了。那当平时这些矛盾在发生的时候，您丈夫通常都怎么做的？比如说在客厅吵架吧，他会选择去卧室自己一个人消极的在那儿听着我们去吵，都不会说是出面给我们解决什么。就是这样。接下来我可能要问一个让你不太好回答的问题。这两个婆婆，你从你自己个人感情角度出发，你跟谁的感情会深厚一点？我现在我只能说，面对两位婆婆，我没法说出来两个婆婆哪个好，因为两个婆婆都很不容易。我这个北京的妈妈，自从我公公领着我的老公进到这个家之后，我北京的这个妈妈没再生孩子，一直带我的老公视如己出，我非常感谢她。但是人都要有良心，如果没有我辽宁的妈妈，没有我老公的今天，所以说我真的很难回答这个问题，说哪个婆婆好。那两个婆婆在你的眼里都是什么样的形象呢？这个婆婆大概是个什么样的性格，那个婆婆大概又是个什么样的状态？他们拿我和我老公只是当成一个工具来，就像一个工具一样。从当初一开始是抢我公公，到后来我公公不在了，然后抢我老公，然后现在又抢我的孩子。
那你是从什么时候开始觉得受不了了，想要跟老公离婚的呢？从我公公去世。从你公公去世？对。按理说这个时候你更应该陪在老公的身边去安抚他的情绪，为什么反而想要离开？当初我公公在世的时候，我辽宁的妈妈可能说上这地方来闹，可能还有一些避讳，就是说不会像现在吵得这样凶。但我公公去世以后，他就是上这来就是闹得比以前厉害了。然后呢，我这个北京的妈妈还谈到说要把房子卖了。如果要是这样把房子卖了，我和老公连个家都没有了。我真的没有办法再跟老公在一起生活下去了。媳妇孙静上场后，当问起两个婆婆的事情时，孙静一副哭笑不得的样子。上一辈的恩怨为什么要给下一辈带来这么多的困扰呢？现在善解人意的孙静也无法在两个婆婆的争斗中生活下去，提出了离婚的要求。那么面对矛盾重重的这样一家人，我们的调解员该如何帮助他们呢？媳妇儿刚才说了一句话，说两个婆婆我没法选，因为人要有良心，两个婆婆都很不容易。我就觉得做小辈儿的能说出这句话来，他能想到说两个老人很不容易，是不是两个老人也可以想想孩子容易吗？这个婆婆您真不怕给公安机关添麻烦，她就直接把孙子抱走了。你抱走是你特放心，因为你觉得那是我儿子的儿子，那是我孙子，我抱走了还能有问题吗？您知道把他抱哪去了，别人不知道。换是您的话，换是您，那是警告谁呢？那是警告小区保安呢。那么小孩，你干啥不抱呢？那是警告小区保安呢。以后的小区保安的话，就都得是，只要是看见谁家门口有一个孩子，哪怕门开着，保安也得立在旁边。我就是给他一个眼罩戴，我让他注意。我必须得拦你一句了，你是跟他掐，你是报复他，你还是回你儿子？从始至终，你所有的气的话，都是说这个女人把我的生活毁了，我就不想让她好过。你除了不想让她好过以外，你还让谁好过了？你把别人霍霍好了，你心里痛快吗？你天天让他们睡班上觉，你心里就踏实吗？你半夜打完电话之后的话，你老公有心脏病，最后你老公犯病住了医院的话，你心里就那么美吗？他心里都没有我，他爱咋地咋地，死不死跟与我没关系。你这话说的是你儿子他爹，你在指责孩子过去过世的父亲的时候，你想过你儿子心里怎么想吗？你这些年确实没在你儿子身边，这个事实对不对？你还想在今天，在儿子已经长大成人的时候，还反复去提示他父母当年过得不幸福，而且我多么恨你的父亲，而且我现在这个恨包括人都死了我还没法化解。这就是你希望给你儿子看到的母亲的形象吗？你就想让他跟这样的母亲共同生活吗？你就用这样一张面貌去把儿子叫回来，叫到你身边来，去给你养老送终吗？您儿子是一个好儿子，这怎么说，您二位老人担心的事儿都不会发生，儿媳妇也是个善良的儿媳，不可能这样的儿子和儿媳将来不养活你当中的任何一位。如果你说你把你儿子和儿媳妇逼得不认这个亲妈，你想一想这个事儿，你儿子从道义上能这么做吗？你儿子也不是这样的人，他也做不到。但是他现在咄咄逼人呢，他要让我扫地出门、你要是给他见孩子的面，给他一定的空间，他就不会完全想抢占你那个屋，把你都赶走的情况，你明白吗？因为你不容他的存在，那么好吧，你不容我存在，我让你也消失。你俩现在都是血拼，拼到最后的结局是什么？儿子先被拼没，儿媳妇先拼走了，对不对？儿媳妇先拼走了，再进一步孙子拼走了，最后儿子怎么选择？行，两个妈妈我谁也不理了，我自己走，我实在出家当和，我媳妇没了，孩子没了，我自己家庭都没了，我还养过你们两个吗？是不是？所以说你们俩以前的恩怨不管有多重啊，老头都没了，恩怨到此就应该结了。儿子是共同的，你们俩想没想过有一个小孙子，俩人共同能照顾到老了啊，你有病了或者他有病了啊，你们俩还能互相彼此是个慰藉，一对伤心人实际上都是可怜的人，能可怜就转化为愤怒吗？愤怒能解决问题的话，我希望你们俩愤怒互相攻击，你们俩有一个把另一个攻击没了，行，你自己快快乐在世界上生活了，就是说你们俩把另一个逼死了，你们哪一个的儿子能原谅你们呢？是这样吗？就你把他
来逼回沈阳了，你儿子也不会原谅你。就是说，如果他心甘情愿的啊到沈阳，你也给他们彼此一个空间，能来往，心平气和的，当这个事儿发生的话，我想哈，刘女士，您不至于说想把贾女士赶出您屋子吧？您现在还有那想法吗？如果贾女士不卖房子的话，和儿子儿媳妇好好的生活的话，那您觉得您介入他们生活最大的程度，您认为是什么样呢？贾女士还能容忍的话，您跟我们说一说好吗？让贾女士也听一听。我不敢相信的。就在相信的前提下，如果贾女士不想解决问题，今天就不会来我们现场了。就是贾女士能相信的情况下，她不会这些年不要我们见面。这跟善良无关，谁都想留住自己的一方天地。那您要是善良的人的话，您还不能把贾女士说想赶出她那个屋子呢？谁不善良啊？善良都有相对目标的，都在保护自己前提下，您是不是得有一个前提跟我们贾女士说一说，在什么情况下你们能和平共处呢？我们总算要找出一条道，您自己要能想好的话，我们和贾女士再沟通。您什么情况下您认为你们俩能和平相处？这些年从开始到现在，他没有一点做一件事情能让我能和他和平相处的，所以说我没有一点，就是说你说要我和他和平相处，那我们哪一点？我们反过来再问啊，您爱您儿子不？您想您儿子一家好不？当然爱了。那你俩要不和平相处，你儿子一家现在连家庭都快拆散了，你不和平相处能行不？